这个社会上有两种声音啊，会让你一辈子都翻不过身来。你一定要有对抗他们的能力和意志。第一种呢，就是来源于你的父母。其实中国大多数的父母都更倾向于控制孩子，他们呢是不会任由你去自由生长的。但是啊，如果你的家境很好，他们本身呢就取得了不错的成绩，能给你带来的资源也很多，那你听话照做，我觉得是对的哈。因为这些传承它不是每个人都有的，你听他们的大概率不会错。但是哈，如果说你的父母本身就在基层甚至是底层，他们对于社会的认知可能还不如你呢，那你就要小心啊。就是他们对你的这种规划啊，大概率就是重复着他们这平庸的一生。你比如说找个小工作呀，安稳就行了，对吧？而如果说你想换一种活法，你就必须要和他们产生对抗，你别让他们打着什么养你不容易啊，都是为你好啊的这些名义啊，去绑架你的人生。而且你千万不要觉得你自己这么做了会不会很不孝顺什么的啊。如果连你自己都把自己绑架了，那就没人能救得了你了。就是你要知道哈，你的这种对抗和你依然尊重他们，依然孝敬他们，一点都不冲突。但是呢，这种爱它是平等的，不是盲从的，明白吧？因为你是一个独立的个体，你当然可以遵循自己的认知还有规划去过生活。你永远是自己人生的第一责任人，你得先让自己好，才能让身边的人好啊。当然了哈，如果说你按照自己的规划去过生活，也未必能出人头地哈。但是呢，如果说你按照底层的父母的这种规划去走，大概率哈，你还是个稳定的穷人。第二个声音就是很多的社会道德会要求你温良恭俭让，会要求你孔融让梨啊。但你知道吗？孔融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提出父母无恩论的人呢，最后还让曹操给杀了。所以你作为一个普通人，真不能迷信这些东西，因为这些东西它本身就是上层人制定的文治武功，而你本来就身处于底层，你手里根本就没有梨，你只有一颗芝麻。真正有梨的人不去让，你一个拿芝麻的人让个毛线让啊！你要知道，现在我们的市场经济啊，它本身就是人跟人之间高度博弈的一个经济制度，它的本质就是鼓励人们从自私性原理去出发，去从事各种的经营活动。在这种大环境之下，人人都会自立。而如果你非要遵守这些虚无缥缈的东西，然后啥也不争，哎呀，啥都算了吧，你可能会成为别人嘴里的好人，但绝不会成为一个富人的，明白吗？就是你只有看破这个社会上的各种迷局啊，认清这个社会运行的底层逻辑，你才有翻身的机会。你去我主页听认知重塑那门课吧，那些从来没有人教过你的真正有用的知识，可以在课里去找不回来很多，叫醒一个算一个吧。